哎，这个你这个啊，没错，你看这，哎，厉害厉害厉害，黑头你看这，哎呀，你看有上去，哎呀，你看这呀，你看你看你看，哎，上去了，哎，黑头你看准赢了，哎呦呦，哎呀，输了，哎呀，罗兄啊，你这只黑头金刚可真厉害啊！当然了，要不怎么值200两银子呢？哎，来人呐！把它放好，是，当心点，是。哎，有钱人的一只蛐蛐够我们穷人过好几年的。我就好你啊，告辞啊，怠慢怠慢，恕不远送。200两银子买一只蛐蛐，到底是怎么样的？啊，放下！好了。啊，好了！哎，公子，张木匠把黑头金刚放走了。快把张木匠给我捆起来，给我打！罗公子，哎呀，罗公子，给我吊起来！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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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，打，打！重重的打！哎呀，张木匠昏过去了，暂时饶了你这条狗命。限你3天之内找到这个蛐蛐，要是找不到就赔我1000两银子。去你的！走走走，游游游，笑笑洒洒，我无愁又无忧。荣华富贵永不忘，一生博弈乐悠悠。天南地北，穿山越岭，哪儿有了不平的事？我急功就到哪儿有？罗公子心肠狠毒，不会饶我的，倒不如跳湖一死。耶！师父，请别救我，别救我，还是让我去死吧。你那身衣服还值几文呢？倒不如脱下来给我，也免得糟蹋掉啊。师父，
您别烦我了，人家要死了您还在我身上打主意。嘿嘿，我怎么不打主意呢？你死了倒干净啊，可你家里怎么办呢？张玉，罗公子要是不肯罢休，你老母弱妻怎么对付呢？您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哦，您是济公师父。你心里的事情啊我全都知道。快把你身上那个三个钱给我，我自有办法。师父真神通，连我身上三个钱您都知道。怎么，三个钱你就想买蛐蛐啊？老大爷，你随便给我一只吧。啊，那好吧。师父，这个蛐蛐要死了。死不了的。跟我走到望江楼去找罗公子去。山重点，卖蛐蛐儿，卖宝贝蛐蛐儿，卖宝贝蛐蛐儿。哎，别吵别嚷啊！我们家公主正在喝酒，你来干什么你？哈哈，他喝他的酒，我卖我的蛐蛐儿，关你什么事儿啊？啊，吵什么吵什么？什么宝贝蛐蛐儿啊？叫那个和尚拿过来我看看。二公子啊，他就是济公啊。啊，济公师傅，济公师傅。怎么你也卖蛐蛐啊？啊，好不好？给我看看呢？啊，好好好。哎哎哎！一只小虫，你却当做了宝贝。你别看它小啊，它叫金头大王，连大公鸡都斗不过它呢。别说笑话，哪有蛐蛐斗得了公鸡呀？哎。俗眼不识宝，见宝看不到啊。哎，回来师父，要是真能斗得了公鸡，我罗公子输给你1000两银子。嗯，呵呵，好好好，我们来试试看吧。要是斗不过公鸡，我也认输1000两银子。好，堂官，来一只鸡。来了，鸡来了。混蛋，你这我要活的。嘿嘿，正巧我要熟的。嘿嘿，吃吃吃。把你那只叫什么金头大王银头大王的放下去吧，公鸡正等着吃点心呢。
师傅啊，你这只金头大网好像是给我送银子来的。大公鸡别神气，小小蛐蛐逗倒你，逗倒你。真看不出这个小东西啊，真是个宝贝啊，师父把它卖给我吧啊。你是前账未清啊，免开尊口。刚才我输给你的银子马上就给你。那好，这1000两银子就算是我替张木匠赔给你的，以后你就别再难为他了吧啊。那太好了，那么这个金头大王你得卖给我，我出给你300两银子。嗯，钱倒是小事儿啊，不过我的朋友被你打了一顿，这笔账怎么算呢？啊，这个啊，这样吧，我把金头大王给你，不过你得拿出500两银子赔给张木匠养伤。嗯，好好好，快拿500两银子来给师傅。啊哈哈，师傅，师傅怎么样了？哎，你放心吧，那只蛐蛐啊已经被罗公子打发掉了。这儿500两银子你收下吧，是你的啊。这个我不能收啊。哎，收下吧，罗公子折磨了你一顿，也该叫他赔偿赔偿啊。谢谢师傅，谢谢师傅。把我的金头大王拿来。让你们见识见识我的金头大王。这么个小玩意儿啊啊。这叫什么金头大王？算得了什么呀？好，长腿将军准赢。我押20两，我押10两，我押30两，我押50两，我全都押上。好，这个长头将军准赢。你看那好，哎，我那个小子，开闸。你看，你叫起来了吗？小子，别躲这么远。哎呀，那个小子，哟，怎么样啊？你们看吧，还能咬两口呢。哎。哎呦，输了！哎呦，哎，又开始了！哎呀，连买2根都不行啊！哎，那个小子，别逗了！哎呀，可以呀！哎呀，不行！我说我这长腿将军行吗？哎呀，小子，别逗了！你看着，哎，还要来一脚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呀，我的腿啊！啊！我又输了，我的宝贝儿。
快！你这个笨蛋！小宝贝儿，我求求你进去吧。我的天哪，总算把你逮着了。哎，怎么没有了？撬开！接住啊！哎，哎，快呀！哎，哦，又跑了，在这边呢。
笑哈哈，罗公子变成了大哑巴。走走走，游游游，笑笑洒洒，我无愁又无忧。荣华富贵永不寒，一身破衣乐悠悠。天南地北，穿山越岭，哪儿有了不平的事？我济公就到哪儿。